抓了后续。我的天哪，太虎了！这娘们也太虎了！啥？大内密探啊，你这是咋的啦？哎，一言难尽啊！第一次见这么虎的娘们了，吓死我了！这2天不忙，我想着出去转转，看看有啥新鲜事。听说亚布力的秋天美如仙境，所以决定去东北那旮达去看看，正好顺路去看看你金虎舅舅。结果就出事了，差点没回来。啥？出啥事了啊？你会飞，能有啥危险啊？我到了大连动物园找大胡子，结果太丢鸟了，刚好飞饿了，想混点窝头吃，我误判了方向，一不小心飞到了飞园的园子了，就发生了接下来的这一幕啊！这是个啥小鸟啊？大姐，别追别追，我可不是一般的鸟呢！哼，我才不管呢！你爱是谁是谁，这可是我的地盘，我的地盘我做主！救命啊！金虎，救命啊！啥？咋隐约听到有人在喊我？算了，可能是幻听了。金虎，你个呆子，我被你小姨抓到了！别喊了，谁都救不了你，小样挺厉害啊，还知道金虎呢。哎，完犊子了！无命休矣！哈哈，我有宠物啦，姨姨们看我厉害吧！好像奶妈在叫我呢，这玩意咋没动静了？不会是挂了吧？破玩意太不抗造了！溜了，吓死宝宝了！我去，还抓！这就是事情的原委。我这出差一趟，还整成历险记了。不行，我得给你讨个说法去。二哥，大内密探差点被吃了。啥？谁这么大胆？别怕，有我呢。这个是我二嫂啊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我家萌妹子可温柔啦，我证实一下啊。萌妹子啊，听说大内密探差点命丧你口啊。才不是呢，我才没有呢，只是逗他玩玩而已。谁会吃它？黑的跟煤球一样，一看就不好吃呢。看吧，冤枉我家萌妹子了吧？她吃素不吃肉呢。这还没得说理了呢。这事算了，虚惊一场。不过啊，我这次跑这趟还是值得的呢。给大家看一下亚布力的秋色，简直美如画呢。么么